这是一座名不见经传的小县城，它的名气比不上大理丽江古城，旅游的热度甚至不及辖区内的沙溪古镇，但这里却是名人文人辈出，尽是举人不胜枚举。这儿并不商业，也看不到满大街的咖啡馆、纪念品商店，它是名副其实的文献名邦，活着的古城，曾经是茶马古道上的重镇，这儿就是剑川古城。剑川古城始建于明代，到现在已经有650多年的历史了。原来的城墙巍峨壮观，遗憾的是，古城墙和桥楼在1952年被拆除，但四门护城河和壕桥依然存在。古城里的民居非常有特色，现在呢，保留明代的建筑有40多处，清代的建筑就146处，民国时期的建筑那就数不胜数了。您随意走进一户民居，说不定就是哪位名人的古宅，幸运的话，有可能还能碰到这位名人的后代呢。这都是老古董啊，哎呀，都是祖辈留下来的吗？这老先生是您的祖上？赵帆是中国近代史上著名的政治家、学者、诗人和书法家，成都武侯祠著名的《公心联》就是他所写的，现在昆明大观楼天下第一联也是出自他的手书。在建阳楼附近剑川一中不到300米的位置，就是周中岳的故居。周中岳故居，南京总统府的那三个大字就是出自他的手笔。这写那三个大字，还给了3000银元，这是名副其实的，是一字千金呀。现在晚上它关门了，明天我们准备进去看看。周中岳故居，进去看看。这个叫四合五天井，这是一个典型的四合五天井的一个院落，也非常的简朴，真正的一字值千金。这间房呢，就是周中岳的书房，这是他曾经办公的地方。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就是周中岳故居，在他的旁边呢，就是赵世民故居。走进赵世民的故居，看着明显比周中岳的故居要讲究很多。它是一个典型的白族风格的三房一照壁、四合五天井的两进式院落，现在是一个艺术团的所在地。西门街是古镇的精华，古宅名人故居比较集中，比如像七曲巷四合五天井的何宅、马五房明代古建张宅、赵帆故居、光禄地、阳谷桥楼下名建武将军府、地鲁宅等等。赵宗祠和张继玉故居就在西门街的街面上，比较容易找到。这是剑川古城历史文化街，这条街最有故事。我身后这就是五元楼，当年徐霞客来剑川的时候就住在这个房子里。在明朝崇祯12年，著名的地理学家、旅行家徐霞客由丽江鹤庆来到剑川古城，就曾在五元楼借宿。这栋楼就是张伯简的故居。剑川是接受汉文化比较早、程度比较深的一个县。从明永乐21年到光绪29年，从这里考取的进士举人贡生就有500-600人。这又是进士府啊，这是乾隆60年进士。他这儿的特色就是说，他们特别流行这种木质的对联。剑川它地处滇西北横断山脉的中段，金沙江、澜沧江、怒江三江并流自然保护区的东南部。历来这里就是滇西北地区重要的门户，因此这儿曾经也是茶马古道上的重镇。茶马古道的特色啊，这打开窗就做生意，家家户户这儿就一柜台，这是卖酒的。地公住在松树下，香香飞飞就看出来了，可是白虎飞松。剑川的根雕历史悠久，源远流长，到现在已经有3000多年的历史了，因此也被称为是中国西南第一雕。走在古城狭窄街巷的青石板路上，能够感受到这座历尽沧桑、古貌依旧的古城，它浓厚的文化气息和浓浓的烟火味道。这儿是一个能够让心静下来的地方。